新闻声声吼吼。洪秀柱，洪秀柱，洪秀柱，都是都是都是。墙上高挂着国旗和党旗，所有的义工们都身穿印有特殊图案的 T 恤。支持洪秀柱服务处的成立，就是要为反国投票的侨胞提供协助。在这个时期，最重要还是我们成立一个服务处，那帮助侨胞朋友们都能够有机会回去投票，也鼓励他们大家回去投票。大华府地区目前已有两三个挺住后援会，不过洪秀柱服务处强调的是团结。我们可以把所有的力量呢，大小力量通通集合在一起，就是要打赢目标，就是打赢2016年的选战。服务处除了为侨胞反国投票提供身份确认和申请，以及购买机票、接洽住宿等便利外，还进行募款和网上的文宣攻防。我们要证明给大家看，没有。国民党绝对没有失去年轻人，国民党永远跟年轻人在一起，国民党也没有失去网路，我们永远在网路里面。远在台北的洪秀柱透过录影向华府的热心支持者致谢。虽然台湾目前遭遇许多的挑战，让热爱中华民国的海外侨胞深感忧心，但我们绝不灰心，更不会放弃。华府也许远离台湾，但是华府侨胞对台湾政治的关心，对台湾未来的关切，丝毫不输任何人。记者张国华、钟义婷，华盛顿报道。